寻隐者不遇，唐，贾岛。松下问童子，言师采药去，只在此山中，云深不知处。词句的译文，寻的意思是寻访，隐者的意思是隐居山林的人，不遇的意思是没有见到，童子的意思是小孩，言是指说，云深的意思是山上的云雾，处的意思是行踪。寻隐者不遇，唐，贾岛。译文：苍松下，我询问了年少的学童，他说师父已经采药去了山中，他还对我说就在这座大山里，可山中云雾缭绕，不知他行踪。寻隐者不遇，这是一首问答诗，但诗人采用了欲问与答的手法，凸显了友人的行踪飘游不定。寻隐者不遇，唐，贾岛。松下问童子，言师采药去，只在此山中，云深不知处。